元旦连续假期来甲日月潭旅游，除了欣赏美丽的湖光山色，也会当选买真有在地特色的商品哦。日月潭国家风景区管理处就来结合在地有机农业、生态保育以及手工文创商品的摊商，伫水社梅花园来举办一场画报市集，提供给民众来遮寻宝，内容是非常的丰富，嘛吸引侪侪游客来参观体验。为着要行销在地美食、手工文创商品、原住民文化，日月潭处辅导土美休闲农业区成立挖宝市集，这次利用元旦的连续假日来到日月潭来摆摊。那在这里呢，我们有聚集了，对于市集有喜好的一些手作，包括淘米休闲农业区，还有那个田边野食，甚至于是那个猪背咬等这些在地的厂商，然后来到日月潭湖畔跟大家一起跨年。这个市集有正十个摊位，里面到底有什么宝贝，带你去看卖。对，这个就是这只是豆娘，要这样子看有没有发现，这是它的，它停栖在叶子上面，所以其实我们在淘米里面发展的在地的一个特色，用当地的食材里面的馅料就是我们的麻竹笋，然后外加我们的金黄色的南瓜桂以及淘米特色青蛙，然后做成了这样子，可以让游客体验。除了在地传统小吃，也有原住民文化手工艺品，有冰针、鱼糕、烧钱包。我们是泰雅族，我们是南投县兰安乡的红乡部落。然后我们就是一开始会做这些饰品，就是因为我们是基督徒，为了教会，那我们就是想要做一些特别的饰品，然后可是跟自己文化有关的，所以就研发出耳环啊、发箍，然后发圈，然后钥匙圈。另外，像这项用精致加工的手工艺嘛，非常的特别，有寿司签、吊饰。有淘洗的，像过年淘洗的，我们会做五福临门，五个小葫芦下去编织手作。然后像元旦到了，我们就做个国旗，然后就是随身都可以带在包包上面做吊饰这样子。那这今天比较做特别的东西就是这个，这个是磁力小物，这个是分露鸟，它就是你冰条子都可以夹在上面。挖宝市集平常是伫保利土米社区。既然大厦来摆摊，每一处拢有无同款的摊位组合。这次来到日月潭，欢迎游客伫佚佗的同时，也会当来这找宝贝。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。